郭老师，米娜那个形象的比喻，我觉得说得非常精准。往温水里面倒点冷水，达不到温水的高度，只能够综合起来，整体温度下降。这就像在爱情生活当中，两个人能够得到的幸福感，往往取决于付出的少的那一方。比如说，你爱他八分，他爱你五分，你们实际得到的幸福就只有五分，剩下的三分在你那儿变成了遗憾，在他这儿变成了愧疚。所以，大部分爱情生活当中很难找到彼此都是炽热的，我爱你和你爱我是一样的，多多少少会有一些区别。我认为解决的唯一方式就是，你是否执着于这三分的遗憾，觉得不甘心，他是否认为自己足够安分，这就成为你们最后是否能够在一起。如果你执着于自己的遗憾，我就不甘心，凭什么我多付出这三分，我就要原来的热度，你们就不可能在一起。如果这三分在他这儿形不成愧疚，我觉得我没有什么好愧疚的，当初就是他追的我呀，我就应该享受，我没有愧疚啊，你们也不能在一起。在一起的唯一的条件就是你甘心于你的遗憾，他安分于他的厚道，你们这样的人才可能在一起。很多人以为在对方刚刚分手，在痛彻心扉的时候是最薄弱的时候，我应该去温暖他，这样的话我更容易下手。当一个人完全的防御机制和人没有恢复到正常的状态的时候，这个时候你去介入，你说你是不是叫趁火打劫？所以我说不要趁火打劫，否则会为火所伤。而对于那些刚刚分手就马上进入下一段恋爱的人，我只想说，不要因为寂寞而错爱，否则会因为错爱而更加寂寞。就这样。